Hello， 大家平安，大家好。今天的影片是关于他的断奶。其实胚胎在大概九个月的时候，他已经有几天都是完全没有喝奶的。因为其实随着副食品他开始吃，他真的很喜欢吃副食品，他对我们的食物是非常感兴趣的，所以他副食品吃得很好，量也吃得非常多，然后已经很稳定。有看我其他副食品的影片的行程规划，一天下来 schedule 的人呢，你们就知道我们已经很稳定给他吃副食品。所以他现在就是一天三餐，已经一阵子了，一天就是三餐，然后12点或11点半我们就在调他的 schedule， 所以11点到11点半会吃第一餐，然后下一餐就5个小时之后，所以来4点半吃第二餐，然后在5个小时之后就是大概9点半吃最后一餐，然后消化一下洗澡，然后上去睡觉。那他都是吃到 like 250-300 milliliter的分量，所以都真的是吃很多，所以其实他已经基本上是不需要喝奶了。但其实那一天我在跟我老公在讨论让他断奶的这件事情，我本来以为我会很期待断奶这件事，所以其实我在前面做功课的时候，前面还没有到断奶嘛，然后再查一些精喂相关的讯息，然后就有 pops up 这种 like related topic。然后就稍微看到说，哦，原来断奶好像也是一件蛮 challenging 的，好像也需要一点方法哦，好像不是很多人都能够顺利断奶，或是自然的断奶，只要他还要，就会喂到他1岁、1岁半这样子，这是我一开始的想法。但是随着这几个月下来，我发现胚胎真的吃副食品吃得非常好，然后喝奶真的已经大幅减少，他也不太会要喝奶，因为就吃副食品都吃得很饱啊，他又吃很多，所以他其实已经没有在一定要喝奶了，睡前的奶早就已经没有了，夜奶也都没有了。所以就从一开始可能大概7个月那个时候，还有早上起来的时候大概可能8-9点那时候还喝个奶，然后到11-12点那时候再给他吃第一餐的副食品。但到大概9个月、8-9个月他已经睡到他好像也不会饿，他睡到早上7-8点、8-9点起来，他也不会给我一些 sign that he's hungry 或者他想要喝奶，他就是爬在我旁边他就继续睡。所以我就发现OK 好，所以早上这餐的奶也不用了，那就是到他睡好起来想抱下来，然后就吃副食品，然后就刚刚说的这个 schedule。所以其实已经有几次他是一整天真的都没有喝奶，我找不到有什么时间需要给他喝奶，然后就觉得好像可以断。美国的想法还是母奶最好嘛，最有营养，然后这边的建议是说还是要喂到1岁、1岁半，然后甚至更新的资讯是说最好可以喂的话喂到2岁。所以我知道我老公也是比较是倾向要让他喝奶喝到as old as possible 就如果现在建议是2岁的话，那就可以喝到2岁是最好。我在想他心里是这样想，所以我那天才跟他提出来这件事情，问问看他的想法。然后我很感谢他给我的 feedback 是，哦，这件事情应该是 you know up to you， 应该是你自己做主，你决定，因为我是喂奶的人。我其实是很感谢他是很尊重我的来给我这个答复，而不是说哦，我希望你可以喂他喂到2岁，没有，没有这样。所以当下我是觉得哦，很谢谢他。但是其实那时候在讲，我本来一开始我觉得我会很期待他断奶，但我不知道那一天我突然在想的时候，他说其实他昨天已经没有喝了，然后他就问我说，那我是什么想法？我说当然，如果可以就这样顺利的断掉是最好啊，因为很明显他其实几次下来已经没有这个喝奶的需求。所以如果可以自动断，就自然的就这样断了，我觉得是很棒的，对他好，对我应该也觉得很好，就少一件事情做嘛。但是讲完之后，然后他说好啊，那你决定就好。然后我说好，那这样今天我就喂他最后一次。然后他就在那边说，哦，胚胎今天是你最后一次喂奶奶哦，然后怎样就在讲这些话。我就哦天哪，突然很一个情绪上来，就突然觉得我好像舍不得他这么早断奶，就是真的这个喂奶的过程哦，现在又很 emotional， 就觉得喂奶的过程真的因为有前面的那些困难跟挫折，然后多么的痛苦，但是一直到现在后面很顺利，然后看他吃得很好，然后越喝越少，越喝越少，然后现在他吃副食品也吃得很好的，sorry， 对，但是我当下就是这种心情，就是真的很舍不得。哦，这个小宝贝真的不需要再喝妈妈的奶奶了。对，所以就觉得哦，不行不行，反正他现在才9个月，我要再让他喝，
再让他喝到一岁好了，就不要那么早断。反正他们是建议一岁半到两岁嘛，现在还那么早，那再给他每天再给他喝一下。所以我现在就是为了不让我的奶没有，我就要每天都一定会挤出一个小时间给他喝一下，就 even 只有你知道 10 to 15 minutes for both sides， 我还是觉得这样我奶应该就会有，因为他有药嘛，我的身体就会知道他要喝奶。那这个奶不够的迷思呢，我拍影片还没看去看。所以基本上呢，以这个 system how this works 的话，他只要有在吸我的奶就会一直 produce， 因为他知道有这个需求。对，所以我是要让他再继续喝的，就 even 他没有这个需要，但我想要喂他，我没有要让他断奶，我舍不得让他断奶，所以现在每天就是一定会给他吃一次。喂母乳这个时光真的是很太特别了，我不知道其他人亲喂的妈妈是什么感觉，但是我觉得我跟 baby 我在喂他的时候，他的那个神情，然后他的表情，他的手放在我的胸部上，然后这样看你，就觉得哦，就是很，就真的是怎么讲，母爱大爆发嘛，我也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形容，可是就是那个心情是，你就觉得跟他特别的亲近，在那个时候，就是你们关系是很亲密的，很紧密的，然后很。So strong, you know, the bonding is so, so strong. 我觉得我真的很强烈的推荐，我很少这样，但是我真的这几个月这样走下来，我觉得上帝既然创造我们女人是可以去哺乳我们的孩子，如果你的条件允许，如果你也愿意，你真的要是亲吻你的孩子。我觉得那个彼此之间的连结是奶瓶没有办法取代的，绝对奶瓶没有办法取代的，他喝奶就一定找你，也不是别人可以取代的。对，虽然前面这段路会走得很坎坷， That's why I recorded so many videos to help you， 我就是想要帮助你们去走过这段路，就我把我走过去的这段路，我把这些弯路先告诉你，然后怎么样避免，然后还有 nipple shield， 你知道有这个神物去帮助我们，其实真的没有什么太多的困难了，有 nipple shield 之后。所以我真的太希望每一位妈妈可以拥有这个时光，就你跟你孩子亲喂之间的这个亲密时光，这个真的爸爸给不了，阿公阿妈给不了，保姆给不了，没有人可以给得了，只有妈妈你可以的。我觉得这个是一个 privilege， 你知道吗？我觉得这是一个好美 ，it's so beautiful， so precious， so priceless 的这个时光。你看，我都舍不得断奶了，你就知道我多 enjoy。所以希望你看完这部影片，可以增加一点你想要亲喂你的孩子的这个想法，因为 it's so worth it， trust me， it's so worth it， 就是你得到的东西真的是没有任何东西可以去弥补或者是给你相同的这个感觉，然后过了就没有了，就不管，我没有说你一定要喂到一岁一岁半，我也可能没有要喂那么久，但是至少你有试过，然后你有跟你的孩子享受这之间的这个紧密的 bonding， 你会很难忘，真的，你会很难忘。然后你会很感谢你曾经为了你的孩子尝试这件事情。然后我很感谢我有这些资源，我也很感谢我当初没有放弃。就是那时候真的难到，因为我其实自己是瓶喂，然后喝配方奶长大的孩子。那时候我妈妈还有我爸爸过来帮我坐月子，然后看我这么的崩溃啊，然后很压力很大啊，然后 everything you know， 但是我妈就觉得我为什么要选择一个这么困难的方式，为什么不就品味就好了，然后别人也可以帮我喂孩子。我觉得 if I'm created this way then I have to do it this way if I can，
对吧？就是我一定要尽全力去做到，然后我很感谢我真的做到了，然后我真的走到现在这样，也走到他可以断奶的时间了。嗯，我很感谢上帝让我们妈妈有这个特权去抚慰我们的孩子，然后有这个相处的时光，希望你也可以拥有。所以我的孩子还没有断奶，even 他可以，但是我没有要再继续给他吸一点。好啦，今天就是关于这个主题，然后我们下礼拜见。拜拜。丁，我你是吗？没有啊。是吗？没有啊，那等两岁吧。那 as old as possible 啊，是不是？你要老实说。对对嘛，对对不对？耶，yeah, 默契默契。